专业，您心中的平安。本节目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走吧，出发了。今天离开了风险防控中心，我们要去个地方叫标杆职场。哎，标杆职场，标杆职场，标杆职场，那个地方就叫标杆职场，应该就是指有很多职场标杆在里面工作的地方，就把所有卷王放在一起，感觉像是一个什么竞争机制啊！我是唯一带了一个包着上班的人吗？我带了包，包里有啥？展示一下。翻包，翻包，翻包。都有啥？中国平安。妈呀！哇，给我个 title 吧，平安。真的是啊！我那里都装那个泡沫儿的那个。上学的时候都会把书带回家，然后原封不动再带回学校。哎，不是，我们都是装松弛，就是不带下班书，对，啥都书包都不背，书包都不背，在家里面还有一套那个学习，我不费劲，不学习了，不刷题了。对，我们到啦。我看到林斌老师，天哪，我看到文文姐了。我是中国平安保险康养顾问林斌。做任何顾问式的工作，一定要标准化、流程化、数据化、可视化。我们会把跟我们的委托人的一个接触叫 ADC，A 是 approach， 就跟他接触 ；D 是 diagnose， 就是诊断；然后 C 叫什么 ？C 叫 close， 成交这个案例。人身风险四象限可以帮助大家通过轻重缓急做一个风险排序。我是隋文文，在这个行业总体一共做了17年。真正的安全感不是相信风险不会来，而是确信自己早已做好了准备。他要做公证，要做遗嘱。其实遗嘱是什么？遗嘱叫做平安纸，无养老，不传承。心理的风险会导致身体的风险，身体的风险会导致我们事业的风险，事业的风险会导致财务的风险，但财务的风险最终会导致家庭的风险。它是一个闭环型的。Hello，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Hello， 文文姐，我刚刚在那个大巴车里我就看到你了。今天很牛仔。我们已经班味儿越来越轻了，我也变成职业男孩了。保险王，保险王，你的 title 还在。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标杆职场。为什么叫标杆职场呢？一群标杆在一起上班的地方。哦，我们是标杆啊。所以来这里上班是一个荣誉，对吧？当然，今天呢，大家会带着新的任务。那大家也可以猜一下，为什么我跟林斌会同时出现在这里？不是，委托人很难搞，委托人很难搞。很好，那我们先去32楼吧，好吧，卖个关子。我们这里打卡，记得打卡上班。哦，可以，他识别了我，哎。这是大家一个新的办公区域，你们看看想找什么位置坐下？那还是我熟悉的位置吧。太好了，有电脑了。这电脑能给我吗？我对它有感情了。对啊，大家还记不记得我跟隋文老师陪伴大家开启了第一天的代理人的工作？那从第一天到现在，大家一起已经帮助过了22位的委托人。帮他们做好了他们的风险防控，已经角逐了很多最满意风控代理人的比赛，所有人都已经经历了专业上的蜕变，但今天我们非常不一样了，要竞争最满意风控团队的奖项。今天我们的这个奖项的话呢，会由我们的委托人来选出，然后我们胜方的这个集体合照会放在我们深圳的平安金融大厦。
那今天就我跟文文2个人来负责带不同的 team 了，来进行 PK。导师战。还挺期待的，就是可以跟着老师的带领去，认真的去补足一下自己的知识的漏洞啊，安心和有安全感，有人给你兜底的感觉。我早上问过文文老师了，我问他要3个人还是2个人，他说都可以。不，我说我要3个，我就跟他有个君子之约，我说那你2个，我带3个好了。我要3个。哦，这个时候不能让的。我们来拉一下票吧。想听。想听。我想讲更多的是我关于跟团队之间的一个合作。大家都知道保险业的流失率是很高的，对不对？然后呢，团队已经多年来是零流失的一个状态了，也就是每一个选择在我团队的人，我们都一起共同的发展跟成长。然后我也培养过很多届深圳的新人网，就他们在进来的第1年就能快速的成长。我经常跟团队的人讲一句话，叫成长比成交更重要。不是说成交一点都不重要，只是如果我们真的有一些个案没有拿下来的情况下，如果我们能从中去做很好的案例分析，能从中找到自己的成长点的话，我觉得这也不失为一种胜利。所以这是我带团队的风格。好精彩哦！我是那个2026年第30届整个中国平安集团3好5星的总会长，也就是说团队经营第1，落地了家族信托与保险金信托，规模也是第1。全玲姐也选择了我做她的代理人。我上周该买的产品、该做的法律架构我都做好了。我们的代理人需要3商合一，一个叫做情商，一个叫做逆商，还有一个叫做严商。这是我们顶尖的绩优也好，团队也好，是最主要的。文文老师的狼性很足啊，感受到了。狼性。哦，我觉得这个火药味让我觉得很惊喜，就是我觉得蛮有趣的，火花很强，有点针锋相对的意思啊，他们要顶峰对峙的那种感觉。那接下来呢，就可以写下你们的意向，想要加入哪一个团队。我跟文文老师也会写我们想组队的代理人。哦，双向选择是吧？是的，双向选择啊，有点浪姐的赛制了，感觉。就是那个双箭头，他就组队成功对是吗？那单箭头怎么办？要落选了，进入到那个待定区。待定区。你紧张吗？我其实还好。你先公布呗。我先公布。你先来吧。我想组队的第1位代理人是之前有过深度合作，然后跟我在 MBTI， 我觉得是比较契合，然后是我们过去这多集以来的金融王文涛。哦，因为我一直以来也喜欢用性格色彩或者是用 DISC 去分类每一个人在团队当中扮演的角色，刚好文涛属于是 C 类型的，叫 Compliance。这篇猫头鹰性格的分析是通过分析找到需求点之后，给出一个非常好的建议，让对方达成共识。我有文涛啊，其实文涛的专业度也好，还有你的那个深耕度也好，还有你的服务度跟执行力来讲的话，你会更适合我的团队。那我们来一起看文涛的前面，是这样吗？反选哇，要反选了！来，反选环节，反选了，现在进入。是的。文涛，文涛，你的选择是？我的选择是，好，我选的林斌老师。啊，林老师。林斌老师从他的气质和谈吐，还有专业素养上，我觉得跟着他能够学到很多。好了，我就有了第1位我的成员了。对。那第2位我就
怎么感觉比之前还吓人啊？我想选的这个人，他是很会 KYC 的，比较擅长收集信息，所以我选择彤彤。我选择肯定是文文姐，对，因为我之前有跟文文姐学习过，然后给了我很多专业上的帮助，所以我们是有一定的这种信任的链接的，所以还是想跟着文文姐继续一起学习。双选成功。我选了周周。我肯定也会有周周啊。我觉得我是很喜欢你的，因为你非常有情商，所以在于你的情商方面跟客户的交流，它就是很好的一个开始。然后在团队的这个整体的作用性也是会非常强。如果说我跟文涛，我觉得还是偏刚一点的组合的。那我觉得这里面谁能去有一种以柔克刚的这个能力的，我觉得周周是可以的。对，是 influence， 我们叫孔雀，就是偏影响力方面的。然后我也看到了你跟奶奶的关系特别好。我觉得我们可能会对于家人关系，对于这个亲情的一些理解上，会很多的一个共同点。但周周有一点啊，如果单一的共情没有任何的专业知识度，那是不行的。你的技巧的把握以及你的专业的提升，这是很重要的。这种全都是我的个人的技术技巧，我会传给你，然后让你去跟委托人交谈。我的角色是让周周你可以更好的表现自己，而不是我作为主导。我会引领周周去表现自己，我会赋能给到你专业的能力，让你去跟客户交流。碰到问题的时候，我会帮你解决问题，然后我会陪着你促成。陪伴团队的伙伴去攻克客户的时候，成功率超级高。香饽饽了，商量一下。我想想啊，其实这里面你要考量一下，你跟哪些伙伴合作。最前面的 MVP 刚好是文涛，但是 MVP 不重要，有一天你也会是 MVP 哦。对，妈呀，好爽啊！哇，两个这么厉害的老师在抢我，把这段帮我剪成宣传片。因为我一开始写的是林斌老师了，但是文文老师的话也很打动我，觉得在一个特别优秀的团队，真的能让我进步很多。没事，周周这4个字是我们做很多事情的一个方针，就不用想得太复杂，保持初心，保持初心，保持哦，后心成长，保持初心，林老师是有一点这个水平啊。我决定加入林老师的队伍。好的。我很喜欢周周的高情商，但是很可惜他没有选择我。我在公布第3名单了，从第1集就非常看好的 AK， 他在给到辛迪的灵魂3问的时候，让我觉得是眼前一亮。你希望证明就是普通女孩也可以闪光。如果你只甘愿做一个普通人，你凭什么闪光？那你有没有具备闪光的条件？你为了这个闪光的条件，你到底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你有没有具象化这个努力的目标 ？AK 其实他在执行力方面应该是在D，叫 dominant， 就是老虎型的这板块，能主进攻也能主决策，所以选的 AK。我选的是林老师，这个刚好。双向。我选择敬业。因为呢，在于我们真正的销冠，你一定是全能的，你要会税务、会法务、会交谈、会分析，敬业正好都具备这些。你这只是选的。挺憧憬说今天可以跟您一起合作的。好，因为实力在线，我可以带领我的团队去拿下高分。我所选的恰好都选了我认为专业度方面我们是完胜的，这毫无疑问，这点也不予置否。
那今天我们一起走出我们的风险防控中心，来到我们的标杆职场，就是要往前再迈一步啊。那之前我们主要是帮我们的委托人找到他们的一个风险点。那离开中心之后，很多委托人呢也跟我们一直在做交流，所以今天我们会迎来2位老朋友。他们上次离开了中心之后，都回去跟家人商量了一下，那这次他们也是带着家人一起过来。家人一起，我们要给到他切实有效的保障落地的方案了。一位是 Cindy 范丽娜。我的爸爸妈妈他们可能不会觉得说我这是一个正经的职业，并且让我把我的这个收入都转给他们嘛。我希望对我的经济不要把控的那么死，向他们证明我有处理好自己财产的能力。然后还有一位是小精灵。我有多少钱花多少钱，花到没有就没有了。他这每一笔账啊就没花清楚过，到处借钱啊，借给陌生的人的钱啊。改变我现在当下的这种错误的消费观，能够成家立业。上午我们是兵分2路，分组面对2位委托人，通过这次交流达成落地方案。那我们下午的竞争会持续升级，敲重点了，迎接一位全新的委托人。孙乐妍，她在相亲节目上结识了男友奥斯卡。孙乐妍没有理财经验，零投资。奥斯卡他自己偏向于风险型的投资。我是比较激进的，因为我会有一小笔钱做一些比较高风险的投资。特别大风险的投资不是特别适用我。你有那么多可观的收入去支配，但是我没有你那么多的一个收入去支配，我的情况是否跟你的建议是吻合的呢？下午我们2组会同时进行展业。好，接下来我们分组，然后进行一个讲解一下。那涛哥坐过来吗？对。我们是不是第一次？我们从来没有在一个2个人。没事，老师你要不在？有师傅在。好，相信师傅，追随有师傅在，不要怕。我们师傅也在。很莫名的胜负欲。因为今天最主要的呢是你们去谈。然后这个呢，就是你们要知道一下他们全家的一些保单，他妈妈提供的。完全没有想到他们买了这么多保险，这个跟小精灵反差有点大。父亲是很有这个风险意识的，是想把这一个钱传承的。但是呢，基于专业的角度，你又看到它全都是法定。哦，他的受益人会有问题，配偶、子女、父母。那对于小精灵来讲呢，我们最主要的是什么？第一，传承。父亲万一如果有极端风险的话，那这个钱能不能直接给到小精灵很难。因为现在是法定继承，他有爷爷奶奶，然后他的父亲有很多的兄弟姐妹。所以呢，我们要做什么呢？就是我们得把法定的建议改成指定的、定向的传承。另外，建议小精灵家庭配置家庭信托。我们举个例子啊，沈殿霞知道吧？她发现肝癌的时候，她的女儿才23岁不到。然后呢，她女儿就谈恋爱了，妈妈很是担忧，但妈妈设立了一个家族信托。每个月只给他生活费，直到35岁，当他事业很成功的时候，他的母亲一次性才给他的。那个时候，他说很感恩自己的母亲，在他懂事了以后才拿到了这笔钱。所以结合小精灵的实际情况，建议配置家庭信托。第二呢，就企业的风险。现在家族企业还款很难，所以更需要当下有钱的时候去存下一笔钱，未雨绸缪。第三是我们的未来风险，他们要关心的是小精灵的未来，所以呢，生活费用是很重要的。然后妈妈是在乎小精灵的生活、事业、婚姻，她是最在乎的。我们今天面对的委托人的话是 Cindy，AK 肯定是对 Cindy 是比较了解一些的。是的，分析一下他的人物性格的话，他可能是有习得性无助的。
就是他只要跟父母提某种需求的时候，可能会容易遭到拒绝。对，因为我觉得他还有一个就是他父母对他的这个不信任，长期应该灌输了这样子的内容，包括他家庭这个不是特别喜欢他的这个艺人工作啊，然后他可能长期的给他这个信息，让他也不太好跟父母去提他的这个要求。上次的方案 ，Cindy 觉得实行时有些困难，这次返场希望获得更适合的方案。所以今天如果我们能让 Cindy 觉得，跟我们再一次的沟通很有收获，而且这收获回去之后他能执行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我们这个团队今天要去达到目标。你碰到过就是这种委托人吗？就是他的钱他妈妈必须要拿走，然后不给他。其实很多事情是可以人为的，就是我的收入多少，自己还是有一点自己的一个私账的。你想想，很多夫妻不都自己有私房钱吗？对，对，涛哥有没有私房钱？涛哥有没有私房钱？没有。OK。你老婆管你花钱吗？不管，但不是我没什么要花钱。右侧沙发的下面那个。所以你看，很多人其实要有这个私房钱的概念。既然你跟母亲那边沟通不了，那我就自己做一个决策，就是我能让父母看到我有财务的管理能力的时候，可能父母才愿意相信。放手。你觉得来的人会是他妈妈吗？有可能，我觉得几率挺大。要不我们给 Cindy 打电话问问情况？你打吧，你不是上次他选出来的好啊 MVP 吗？那我来打。你跟他聊的最多。来，你好，我是 MVP 刘璋。Hello Cindy 老师，我是 AK 刘璋啊，文涛在旁边呢。喂 ，Hello。然后我们今天有一个新的这个朋友加入我们的团队，JoJo唐九洲，然后他会作为你的风控代理人，我们一起跟你去做一个沟通。好呀。哎，我这次来的时候，我带了一个人来，我把我小姨给带上。你小姨？真是小姨啊？哪个小姨？是我们见过那个。哦，真小姨。本来小姨这次是作为妈妈的监督员过来的。好，哦，他代表了妈妈是吧？相当于。对的，然后这次来的目的还是说想要说服一下妈妈看到我的努力。好呀，那太好了。行，那需要我先提前给你们透露一下我小姨的职业和性格吗？哦，可以。小姨呢，她是语文老师，所以说她的性格会比较沉稳，然后她的思想呢也是稍微比较传统保守的。对于各类的经济规划、保障相关的服务，她的戒备心其实蛮强的，就是很难去轻易的认可陌生人的方案。哎，你觉得你小姨好交流，还是你妈妈好交流？我觉得我小姨会更好交流一些。那你妈妈听小姨的吗？这个你一会儿自己去问她。好。哎，那我其实想问一下，你觉得这次咱们的这个沟通目标，跟上一次一致的话，指的是希望这个钱交给你自己来管这件事情是吗？对，刚好我把小姨带过来了，刚好就可以再补充一些我妈妈那边的视角，看一下这个会不会比上一次解决的更轻松一些。好，那我觉得我们等一下见面聊会比较好。好的。OK， 待会儿见。好嘞。为什么要对着电话做这个手势啊？待会儿见。待会儿见。Yes。好了，现在我们做最后分工哈。其实我觉得决策端还是交给刘璋，好，你来做决策就好了。好。然后其实文涛之前有基于对他的了解，我觉得在分析一些步骤上的话，还是能给出非常具体的建议的。然后JoJo因为之前对 Cindy 可能没有那么了解，对，但今天有一个角色很重要，就是你可能需要去考虑他带来的家人。氛围王，我觉得JoJo从家人协助 Cindy 去落地的这个角度来考量。就是我们每个人分一条线。平时我们邀约客户呢，不会固定只在办公室面谈，而是会根据客户的实际诉求，灵活的挑选适配的约见场地。
因为小精灵妈妈担心她的未来风险，所以我们可以约他们在康养中心见面，通过模拟衰老带来的行动限制啊，或者风险隐患，更深刻地理解未来真正需要面对的问题。买保险就是买平安。本节目由中国平安独家冠名播出。上芒果 TV 搜芒果卡俱乐部，解锁签名照、入场券等超级权益。芒果 TV 首页下拉，玩综艺同款小游戏。我们出发喽！加油！导师战，你们是王炸组合。文文姐说我的字典里没有输这个词。对，走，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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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加油！风云再见。记得团队不能输。实战 KYC 拿下，拿下。KYC 就在聊天的过程，他们只要愿意把他的痛点告知于你们，就说明成功了一半了。爸爸跟妈妈都很有保险理念，我们都要去认可他们的，一定要记住哦，认可，认可，先认可，就是要不能否定他，不能多肯定对方。对，我们肯定对方的同时，再给出一个新角度，他会更好接受一些。对，重点还是放在小姨身上哈。第一个要共情她的不放心，然后尽量不提业务，因为她说了她戒备心比较强。然后我们待会儿进门的时候呢，也要留一个门缝。啊，什么意思啊？你会发现有些时候，一个人如果戒备心真的强的话，当你把门一关上的时候，他不安感会瞬间。原来如此，确实有。哦，这个什么时候还能用到呢？比如什么情形？就比如你叫不清楚别人姓什么的时候，就留一个门缝给你，可以溜走。周周跟 AK 一起去吧，接一下 Cindy 和他小姨。好的，那我现在就下去吧。Hello， 哇，今天好美啊！谢谢。哎，这是我小姨。小姨好 ，Hello，你好，你好，第一次见。小姨是语文老师吗？我最近也在补我的语文能力。小姨今天穿的中式哈，特地给她挑选，没有穿过这个风格的衣服，好看，很好看。氛围王，小姨里面请。好。今天的话，就是全程有一个专家老师跟我们护航，所以就是不会有任何可以担心的地方。那个老师很专业，我相信。小姨喝温水可以不？可以。好，谢谢。都是温水。谢谢。听说你们几位都是高等学府毕业的高材生。哎呀，没有。哎，常言说腹有诗书气自华。今天我一看呀，真是风度翩翩啊，气质非凡。啊，谢谢小姨。谢谢小姨为我们破冰啊。有做出什么就是努力，在这1个月？有尝试跟我妈沟通，这是第一点。哎，虽然这个沟通的效果不是特别大。沟通目标，希望这个钱交给你自己来管这件事情是吗？对。对，但是也有在努力的去尝试，然后就是购置了咱们这个100万医疗险。100万医疗险。对，然后还加了一个宠物险。因为我家不是养了3只猫嘛，它们生病的话可能花的比较大。对，这个沟通为什么会你觉得效果不是很大？怎么沟通啊？我就说我刚好在录一个节目，然后跟他就讲了一大堆之后，他说好，不要跟我讲那么多，不听。啊，对，他有看过上一期节目？有看啊。然后他的反馈是？担忧会被骗，再次被骗。我有在去尝试，就比如说，可能每天去向他报备我的一些生活。对，这个很。因为如果说他在另外一边，他不知道我每天在做什么，他心里边也会比较焦虑嘛。然后焦虑的话，他就会可能就是沟通上我们会产生一些隔阂。可以说我是他和他妈之间的一个情感上的桥梁吧。桥梁啊，你的角色很重要啊。这个心灵小姨，她能够给我们提供另外一个视角，就是来自长辈的视角。有些时候，委托人他可能对自己的认识没有那么的客观，他不一定能够真正的认识到自己身上的风险。在来之前，我就和我姐促膝长谈了一番。你不是被他拉黑了吗？
拉黑了。到后来啊，我直接又去了你们家。对，因为就是中间有段时间他要去帮我，就是跟我妈去沟通，聊的不是特别愉快，我妈直接把他给拉黑了。啊，对，他说因为他不具备我放手的条件，他就举到了我大哥的一个孩子10多年的这个积蓄全部投到股市上。啊，然后血本无归。对，他有借钱去炒股吗？信用卡是什么？是贷款，对。你应该带你哥来的。所以就是妈妈这边对他哥哥的这个印象，对这个实力迁移到了对心理的担忧上。又加上他在这个其中也是被骗了13万。分了几笔给他转过去嘛。过了一会儿，我越想越不对劲儿，跟我妈打电话，我就问了一下，说没这回事儿。哦，我天都塌了。我说啊 ，Cindy 有碰到过坏的事情吗？我一直不太往坏的方面去想，对。所以但凡如果手上有一点小小余钱，身边朋友跟你说我家人有人生病了，你100%会接。善良的底色其实让你对外界的投射都希望是往好的方向来的。其实善良本来是一个好词，但是在我们成年人世界里，对，很多时候是一把双刃剑。其实我觉得就是越善良的人越容易动这种，比如朋友来问钱就借钱的念头，更应该把这个资产好好的保护好。是我理解Cindy妈妈的顾虑了。上次有建议你就是开始记账，就是你有记了一段时间，没记假账吧？就不太准确，就大概的估算一下，每个月花了好多钱，然后你就再也不记了。是和你上一次跟我们就是自己估算的，是不是有出入？就是对，会有一些，会再多一些。对，会更多一些。那不是更有记账必要吗？如果这个做不到的话，那可能妈妈是不是她很难去相信你能够把这个管好？我觉得记账这件事情应该就是我自己心里面有个谱就行，就不用。你真有吗？我们要这个沟通的话，我们其实不是完全站在你的意愿上去跟你的母亲沟通的，还有站在我们所判断出来你的需求也很重要。就是我们通过这个沟通会发现，如果你这个记账这个习惯是积累不下来的，那我可能甚至会觉得把这笔钱交给你的妈管可能是有道理的。好沉重啊！对，现在这个现金流，它实在是无法就是支持我，让它一直只进不出。所以就导致了这个后边结余是负，看着就很难受。算了，不记了。小姨，以你对你姐姐的了解，她得大概做到什么样的程度，你姐姐会松口？就是希望 Cindy 呢能够收入要大于她的开支，这样她心里有这个保障。小姨有没有了解她妈妈就是在管她的钱，具体大概怎么管吗？比如说是就存在那儿，还是说比如买保险啊，或者是怎么理财让她不买保险，她肯定是存银行。但之前不是也有就是买房啊什么的？买房，也是用她的钱去，是用她的钱买了房子。那她有问过 Cindy 的想法吗 ？Cindy 是怎样想的？她不太在乎吗？还是问她？我姐就认为自己生女孩，在别人面前站不起来。我姐就是希望她的孩子能够在别人面前能让她抬起头来，特别爱面子的，钱如果存起来别人看不到，所以这是她在我们亳州就是为她买了房子。我女儿靠她的实力买了房。我姐就是希望看到她看得见摸得着的这个东西，让 Cindy 给她足以正视。但这不是 Cindy 的责任呢，这不是她的责任，就是 Cindy 她不是用来这个满足这个母亲的这个希望。可能我们一直在给 Cindy 提建议、提方案嘛，就是孩子其实在成长，无论是他的人生观、他的金钱观、他怎么理财，就他在成长的过程当中，其实父母很多时候也要成长。就是如果还是一直沉浸在自己的那一套里面，那如果自己的孩子成长的时候，他会发现很难去同频的去交流。
我觉得父母是需要孩子去管理的。你的父母可能有你不能理解的，或者价值观或者人生观的一些不同，但我是觉得孩子能做的就是说不好听的，就是一个猴一个拴法。一个猴一个拴法，太知道怎么治自己的父母了。妈妈把孩子当成猴耍。不，我的意思，一个猴一个拴我的意思是猴拴啊。我的意思是我们小孩怎么去拴那个父母也很重要。哎，对对，因为父母的这种价值观是很难改变的。你要用你的方式去让你的父母，可能内心不理解你，但是他能尊重你的所有决定。这个我们做孩子就成功了。他自己可能有一些，比如我好面子的事情，然后强加到孩子身上了。但是你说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缺点嘛，那也没办法。我觉得作为家人，真的，包容第一。我觉得当孩子的就应该用另一种方式去做到这个双赢的局面，去怎么引导是我们的功课。我们要做到双赢局面。对，就做双赢，也不考虑谁对谁错了，就没有谁对谁错而已。插个话说一下。上一次我和你爸、你妈一起去看病，就是在途中，你妈就，因为这是不让他跟我说不让我告诉你，他呢就是给你买一份保险。天下父母没有不希望自己孩子好的。所有的这个长辈都有这种控制欲，我不否定这件事儿。如果你们能够证实他有这个实力、有能力管理家中这个财产这个能力，我认为作为父母还有什么话可说呢？我觉得可能是需要心里有一些改变，有一些结果给到他，他才会认可。我们也经常讲心有所爱，爱有所护。每个人用的爱有所护的方式不一样。那妈妈可能用着自己最淳朴的方式，在做爱有所护的动作。你母亲现在能接受你在网上的负面评价了吗？作为一个台前工作者吧，就这些都是很正常的，不可能说别人一点不骂你。谈到这儿，我就要再说一说，我和 Cindy 之间又发生了分歧。我和我姐是站在一起的。作为我们父母来说，说到这儿情感有点，没事啊，别人骂我可以，就是怎样虐待我可以，但是我的孩子我不可以。我要张着翅膀像母鸡护着孩子一样，张着翅膀去护着自己的孩子。作为我姐来说，也和我是一样的。就是听到这些流言蜚语、谩骂，我姐是确实受不了，大病了一场。她说我们家庭又不比别人差，孩子就一个，就是我靠着我和你爸的这个工资，我是完完全全吃，可以或者是供养你吃的。也是他坚决不让Cindy再继续干下去的原因。我可以很豁达，因为我10年已经经历过来了，但是他不行啊，他每次都会站在一个心疼女儿的角度去考虑，一手拉扯大的。我从就是他出生一直到这个年纪，他是好还是坏，是不是网上讲的那样，我心里面比谁都更要清楚。那我明明知道我家的孩子不是这个样子的，然后上了网以后被大家去这样的讲，不站在父母的角度，他都是不允许的。对，所以我也很能理解。因为我最近在上那个那小子嘛，有个嘉宾叫做吕岩，他和他妈妈的那个真人秀的模式就会引起网络的很多舆论，他妈妈也是承受不住的，就说为什么这么多人一直讨论我们的母子关系，我们明明没有想象中那么糟糕，然后他就会觉得这些网络的舆论很影响他，这个真的需要慢慢去成长的，就是你面对多了，你就会分清楚，有些是对他其实不是真的，阿姨也不要觉得她做的很多事情大家都是负面评价，其实我们所有人就是包括这个行业的艺人对她的评价都是觉得她是一个特别棒的女生，她是一个特别棒的女生。心里的精神是比很多一般人要强大很多的，对，就是这个是会获得一些
有智慧的人的尊重。我觉得是不需要去讨好他们的。这个，我觉得 Cindy 的发言，她上次就是我说实话，我说那么难听的话，那么尖锐话，大家都很卷。如果你只甘愿做一个普通人，你凭什么闪光？我选刘璋。他愿意选择我作为他心中最佳代理人，就能感受他是一个极其强大的一个灵魂。Cindy 是个少数在年轻进去他知道自己是谁的人，这个很难得。我是很尊重 Cindy 的，在这件事情上面。其实小姨跟妈妈可以看到更多的这一面，没有看见。他这个路就是充满争议的，争议背后大家的鼓励和表扬和赞许，也需要你们去看见。其实小姨也好，妈妈也好，对 Cindy 只有3个字的需求，叫安全感。安全感，对对。Cindy 接下来我们要分几个步骤来走的话，其实第一个财富的创造是很重要的，但第2个叫财富的保有，也就是我如何做有计划的储备，还有第3个防止财富的蒸发。那如果说未来 Cindy 能把这件事情跑通的话，我认为会是她开源方面的一个稳定型的压舱石，母亲看得到的时候也会更安心一些。到这儿我们就请 Cindy 跟小姨在这边稍坐一下，然后我们回去商议一下，就刚刚我们前面的信息，然后看看能怎么去给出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案。对，小姨辛苦了，好了，谢谢小姨，谢谢 Cindy 啊，好，谢谢。说实话，每一家肯定都会有这些父母的期望值，但我们改变不了父母，改变不对，我的想法真是这样。其实你看 AK 的妈妈出现过在节目嘛，是 AK 妈妈属于这种超通透的，超通透，对，她完全支持我做所有事。所以 AK 他其实也就更难去理解。对，我也很难理解，我听到那个我觉得很窒息。房子这件事情我确实不太能够，就是我能理解，但我是比较反对。但他既然是那样的性格，你就没办法改变。是的，你就只能够就是，你只能是用自己的方法去沟通和操作。哇，真宜年福田，还挺期待能先体验一下。下次你跟全玲姐一起来体验。Cool。走，来。啊，我有。来，这里就是我们福田的康养中心。哦，你看它电梯里面都有个座。是。开始适老化一下。感受一下。你也是老年人了，你现在是80岁。到了。好。电梯下行。我们今天呢，最主要的是健康医疗管理中心，一共是有2个体验的区域。那边呢有一个专门为老年人准备的护理间，这里呢就是我们的健康管理中心。我们目前所在的这个是康复区，你们可以看到很多的训练设备，还有老年的拟态服务。通过模拟衰老带来的行动限制啊，就可以更深刻的理解未来需要面对的风险隐患。哦，这就是拟态服。对，挺沉哈。哦，这还挺重的。这是身上，这还有绑腿的，就是让我们年轻人可以尝试感受一下，代入一下。好，我陪小精灵一起感受一下，好，一起感受一下，一起当这个30年后的大嫂。来，我现在就先试穿一下，挺沉哈。现在有没有感觉？有一点点，但我感觉它也可以是一件时尚单品了。哎，别说，其实还挺好看的，为什么觉得？戴上这个以后，可能关节就会受气。啊，我觉得腿这个是很重要的，要受限一下的。对。已经感觉到有点不舒服，因为现在我手都没有办法往后抬了。它这里专门设置了一个硬的东西来限制你那个手活动的角度。哦。
他们因为很多的骨关节都变形了。哦，就没有办法正常的运转，所以相当于有负重的感觉，是吧？哇，这好痛啊！这还挺累的，我出汗了。哇，天哪！我只能这样挪动。当时确实是心里面也会百感交集，提前让你切身的体会老年期，除了肉体上受到挑战以外，脑子里面也会多一些对未来这个场景的担忧。我现在腰都已经有点发酸了。不命由我不由天。小精灵人呢？赶紧来！到了吗？哦，不是，是吗？不是。啊！彤彤一定是最专业的代理人，必须的，我可是文文姐的学生徒弟。名师出高徒，必须的，必须的，真的。我们讲的是实战啊。好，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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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来了 ，You ready 啊 ？I'm ready 啊！热情，好，热情，听指挥。哎呀，陈总，欢迎，你们好，热烈欢迎。什么意思啊？我们是带了见面礼来的，陈总。欢迎陈总莅临真一年。阿姨好。阿姨你好，欢迎你们来到我们的这个平安真一年去做一下体验。那今天呢，我们也是教学用具，对，特别为我们小精灵陈总准备了一套以太服。那为了陪伴您呢，我们的代理人已经穿上了以太服，跟您一起去体验一下啊，我们大概在70岁左右的这样的一个感受。妈妈，不好意思，我比你更老了，我现在70岁，妈妈。我们可以虚拟一下，妈妈现在是90岁了。好，我以为妈会永远年轻。我们就是代入一下妈妈这个状态，来体验一下这个适老化。可以，帮您来感受一下。开穿，这么燥。太服啊！对，就是它会有加重一些重量。阿姨怎么称呼您比较舒服？你说话，没关系。对，阿姨聊聊。阿姨你好，阿姨可以聊聊。阿姨好，阿姨你认识一下，这是我妈妈，很漂亮，很漂亮。她叫方颖琴。阿姨保养的好。老了。我以为来这里是把我妈送到这里，我可以走了，结果是把我自己送到这里了，动都动不了。你不知道你会来干嘛是不是？我不知道，我以为是来买保险的。他很有意识，这种客户 VIP 来一下，这种客户非常好。我们来就是准备花钱了，妈妈钱准备好了。阿姨来，接下来您，我坐这里啊。哎，对，请坐，阿姨请坐。妈妈，对，阿姨感受一下来。对于他们这个体验呢，因为小精灵他的年龄还小，他没有养老的任何的概念，所以通过这样的一次体验，妈妈会看到自己的孩子70多岁的时候这个状态，小精灵也会看到妈妈有一天这样到的时候，一定会比他早嘛，那怎么办？他就知道了，老了要有尊严，很辛苦，所以该节流的要节流，该要为父母去做提前的防备跟规划也是要做。你现在90岁了，我现在70岁，妈妈。来，那我们的体验就现在开始。来，阿姨请这边。哎呦，哎呀，哇！他们也不等我。对啊，我大步流星往前。对啊，我们那个，哎呀，下午得这样来聊合作吗？哇，这个做一天有点累的。我告诉你，现在刚开始啊，上去还有一大堆东西在等你啊！年龄加30体验套餐。来，我们这边请。走吧。哎呀，这边呢是我们康复训练的设施。然后呢，陈总，我们也为您特地的做了几个模拟的一些环节。哦，对，我今天还要模拟。
对，因为其实像我们现在还年轻啊，因为它是一个模拟，但真正的可能我们的长者的关节啊各方面啊，他没办法都会很沉重。是的。然后呢，接下来我们也挑战一下。你猜他要干嘛？拿着椅子。你不会说你哦，我知道了，跳椅子舞。对，椅子舞，后街男孩。对，那个什么后街男孩。哎呦，那个还有，这个忽悠啊，不行，啊不行，我这汗已经不行了，汗流浃背了。这在干嘛呢？那个就是模拟一下我们摔跤爬起来的那种摔跤。就是假设家里面没有人了，就在地上只有一把椅子，然后手杖也不在身边。爷爷摔倒了怎么办呀？我觉得如果没有这个东西，我真的起不来。哎，我要挑战一下。哎呦，因为我现在都甚至没有办法翻身，得这么挪动。这个动作真的蛮难，真的。因为关节受限嘛，你没有办法像我们平常就很简单，一蹲一起就好了，而且蛮危险的。就现在是摔倒状态。对。哎呀，可以了啊！我现在倒了吗？对，我们现在已经70多岁了，然后在家里一个人独自摔倒的时候，想站起来，因为身边没有人，很无助。身边没有人想站起来，因为你摔倒了。喂，电话也不在身边。电话不在。电话也不在。OK。然后想扶着椅子站起来。想扶椅子。哎呀，哇塞，这个哇，你的脖子好难受，我感觉。真的翻身都蛮难的。对啊。哎呀，救命啊！哎呀，李老啊，老李头啊，哎呦，陈总，哎呀，老李头啊，哎呀，老李头啊，没事，我年轻的时候二头肌练得还不错。老李头，我们两个就这样了，哎呦，兄弟埋一块啊，哎呦，兄弟埋一块啊。哎呦，确实有点难受。哎呀，其实我还觉得会很难受。妈妈心疼哦。给妈妈弄伤感了已经。哎呀，OK。其实真实的长者也是这种感受。哇，确实有点难，妈妈，你以后不能摔跤了。以后我不会让我妈妈躺在地上的，我会把家里所有地挖掉。妈妈看到陈总，如果真的是我们想象一下70多岁行动不便了，您的感受是什么？想笑，想笑，我妈说想笑，想哭。妈妈不要煽情啊，我们这里煽情很，我姐够你的，好吧？说实话啊，但是我心里呢是很难过的。想象的未来的画面，就是等他这样了，我已经看不到了。我90几岁了，我可能死掉了。哎，他就是一个人，那你想想多可怕！不能弯，主要是。哇塞！哎呀，你的住宅又在前面了，再努力一下。好，终于要回家了，想家了。哇塞，这是我家吗？您未来的移动的金融房产。OK， 但这个床还蛮舒服的。哎呀，真舒服啊，这个床。没事，您先休息一下。空调温度还合适吗，陈总？还不错，刚刚好，静下心来了。可能我真睡着了。陈总，现在感受一下啊，放松一下，放轻松。对，然后我们可以起床，换一个衣服。还要换衣服啊？对。对，年纪上来以后起床的全流程。
穿个衣服刷个牙。哦，这样子，哎呀，哇塞，我这么老还这么翘，老来翘的。哎呀，哎呀，哎呦，哎呀，哎呀，啊，我是精致的老 boy。哇，今天跟健身没什么区别了。啊，弯不过来，很累。哎呦，所以说呀，不结婚你看了，不结婚你看了啊。完了，完了，找到口子哎呀，了。要找对象了呀。那你有小孩就有帮助了，对吧？对，妈妈最在乎的是什么？婚姻，她是最在乎的。啊，是不是？那你体验过了就知道了呀。知道什么？我现在记忆力有点差。哎，你说什么？说什么？年纪大了一个人，你看看怎么弄。好了，洗漱。洗漱。哎呀，可以真实的刷一下。哦，真刷牙。哦。妈妈看着刷牙了，有什么感觉吗？整个刷牙的过程？整个刷牙的过程，我只能说非常的折磨。主要这个手动起来很累，抬不起来是吧？拿上面的东西很累。哇塞，太好了，谢谢你，老李头。我是过来人，知道痛点在哪。啊，从小这样，我们他。哇塞，谢谢你啊！哎呀，哎呀，你看年纪大就要互帮互助。好了，感受怎么样？举步维艰，哎，很困难，对吧？对啊，我只能说不服老不行啊。所以呀，阿姨说的对，趁阿姨年轻的时候，其实可以早点抱孙子。啊？对，是啊？对，怎么都唠到这里？是的，是。那你感觉到一个人苦不苦？你爬不起来了，有个人可以拉你一把，对吧？确实。那我要么现在结婚？啊，开玩笑，也没有人结婚啊，开玩笑，开玩笑，没有。您坐一下吧，来。我帮你把衣服脱。啊，可以脱吗？我这个脱衣服去也一个人也难。那你看，哎，一个人你行吗？哎，谢谢你老李啊，你看。哎呀，没事，过来人嘛。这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的是朋友，懂吧？朋友一生一起走，看到没有？要有朋友。妈妈，你觉得对吧？朋友也挺难的，朋友现在弯腰捡个纸巾。哎呀，所以养儿防老。那你呢？我防你老呀，你养了我，防止你变老。那你以后呢？啊？你以后呢？那有谁愿意当我的孩子吗？镜头前的各位，跳过问题，直接找答案。在线征集。放心吧，会有这么一天的，妈妈，你不用担心，好吧？我不担心。啊，你担心不担心？不担心。你看，说通了。好，那我们先去餐厅吃饭吧。走吧，老李。39层到了，电梯下行。哇塞！来，我们往这边走。哇，真 bistro。这边是我们的餐饮区。哇！来这边。哇哦！这边的饮食呢，也是按你的身体状况，帮你每天去定制健康餐饮。来，陈总请入。好。来，妈妈。来，老李给你挪一挪。谢谢你啊，老李头啊！哎呀，收起来。阿姨来这边。
哎，阿姨动筷，阿姨请阿姨起筷起筷，陈总请吃。哇，这味道好可以啊！哎，妈妈还蛮好吃的，好吃啊！可以的。妈妈今天看到小精灵，她就是自己在那边模拟老年生活的时候，会对她有什么跟平常不一样的感觉吗？让她感受一下年纪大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啊！哎呀，想到以后我妈妈也会到我这个样子，怎么办？快了，还有20年。妈妈会对她有年龄上的这种焦虑吗？她有的，我没有。那像她这个年龄焦虑什么，你知道吧？工作生活，工作她不知道焦虑的呀，生活她也不焦虑的，她只有结婚啊，她最想要结婚啊。她只有结婚啊，主要是婚姻。长辈都这样的，一定要让你结婚呢。我妈之前还给我相亲啊，干嘛的？你有去吗？我去了呀。真去了？去了呀。对啊，就跟他们一起，就是双方父母见面。哦。然后他们2个聊天，蛮好的。然后我们2个站在后面就看着，但后面也不了了之了。阿姨会担心现在年轻人对金钱没有什么很大的概念吗？妈妈，你什么想法？对我的金钱观？对，金钱观，反正你的金钱观都是老爸管的。后来没有网贷了吧？没有了，再也没有了，我都快还清了。你现在有储蓄习惯了吗？我现在有，我最近会存钱。你开始存钱了，很不错嘛。我们先整一下吧。如果从我们整个报告的制作的话，有没有什么思路？就从刚刚那个点去说吧，创、保、防、征、发这3个。那创造的话，其实这个还是得他自己去想重点，这个我们没办法帮他赚钱。对，但我们可以梳理一下他现在有的东西。要不就是简单一点，他每个月应该跟他妈妈汇报什么，我们就做这个点。这个很好啊。对啊，不，但他要做的要超过他要汇报的内容啊，肯定是。那他就做什么，然后他每个月需要跟他妈妈汇报哪些点，就其实这个挺指令性的动作了。然后我们把它演变成一个就是我们给他的方案嘛，其实就是一个具象化的方案。其实我觉得从一个健康角度来看，我们就不应该重点是在他要怎么跟妈妈汇报。我觉得这件事情本身就是他自己的事情，他们其实没有义务去汇报的。不是，因为每个人的家庭不一样，你即便这个事是就是你听上去没那么合理，它只能是不是它可以是一部分，就是我的意思，你要把这个东西不能变成一个重点。但我觉得九州说的挺对，因为针对这个家庭来说，跟母亲的沟通已经变成重点了，它都不是一个附带的选项。就是即便他母亲做的有些是不是那么正确的，但是我是觉得，沟通是，应该去做的一件事儿吧，这样也能让自己更轻松的行动。就有没有可能他跟他妈妈的沟通，如果是目前这种情况的话，他就直接拿他的每个月的存款余额发给他妈妈，都比他说一堆有的没的。他妈要知道他挣多少，要花多少。我的想法还是比较细化的，就是比如说我每个月有一个总结性的东西给到妈妈，说这个月我的不同方面的支出，我是觉得给数字妈妈总觉得会隐瞒不报，我还是觉得会细化一点更好。我知道文涛这种反对的意见很强烈，我也是赞同他的，但是我的主旨想表达的是，怎么样解决问题才是关键。我也可以设身处地的说，就是我爸爸其实是一个比较保守的东北男人，他的理念就是我不想花儿子的1分钱，但他在海外工作，他其实需要国内的一份保障，但他这件事儿就是明确反对，说我不交那个社保。我做的这件事儿就是给他交上这个社保，但这个前提就是他得管好，就是他得管住自己，别乱花。就首先跟妈妈的汇报就是只给结果，你就把给妈妈的钱从收到就给他变成我给他像打工资一样打，这个东西就相当于是你每个月列自己的这个整月预算的一部分，就规划好你的所有的收入你要怎么使用，这是他记账的一部分。我觉得你这个说的是对的。
可以以你这个方式去加入他这个计划内。那我可以用黑板吗？好啊，那我们直接写啊。可以，好，拜拜，可以。创造。还有什么积累啊？那就是可以结合到自媒体，还有瑜伽老师的技能娴熟的时候，我可以变成一个压舱石。这到地上了。没事，还是关心一下，照顾一下，互相照顾。哎，让我打电话了。哎，有人电话打过来了，是辛迪吗？不知道。喂，你好。喂，你好，请问是林斌团队吗？是的。喂，你好，请问是隋文文团队吗？啊，你好，是的。我是今天的第3位委托人。你好，我是今天的第3位委托人孙乐妍，然后我今天下午想要来咨询一些金融的配置方案。我现在准备出发，然后可能40分钟之后，也就是3点左右会到达标杆职场。40分钟左右，也就是3点的时间到达标杆职场。但是我男朋友奥斯卡晚一点也会过来。那详细的我们一会儿见面聊，要不？好的，我们待一会儿3点钟在标杆职场见。好的，好，那一会儿见。好的，谢谢。我们接下来这样子，把上面的这个环节给 wrap up 一个快速的总结。好。下午我们就会迎接一位全新的委托人，2组同时进行展业，竞争会持续升级。我们会捷足先登，先对接孙乐妍。哦，他们还没回来是吧？我估计他们比较远，来回就要1个多小时。行。加入芒果 TV 会员，每周2中午12点双更会员抢先看。打开芒果 TV， 搜索芒果勋章馆，完成初入职场勋章任务，解锁多枚专属限定勋章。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大屏4K 更清晰。你先提前过去，好，然后 K 的话。我把他的那个发给你，再了解一下他的需求，看一下他痛点在哪里。我在电话里面听到委托人他的时间比较赶，所以呢，我们第一点就是让雨桐要赶过来收集我们委托人的信息。敬业是陪同了小精灵做一些他们家庭的风险的这样的一个配置。我先走个步，那我走了。阿姨，我先走了。好，我先去接另外一个客户了，你们继续提。我们回见。好，拜。还有4分钟，快！因为他跟我约的是3点钟。说实话，我是有被压力到的，因为我觉得我不是带着文文姐对我的寄托，我是带着团队的荣誉来的，所以我觉得还是有激发我的斗志吧。无论如何都要努力的把这个客户拿下。他堵在这儿，这个地方有个红色的，他堵在这儿了。新闻，你好，你可能得绕一下，我在另外一条，我在这个八卦五路上，你可能得绕过来，我在这儿等你。在哪里？怎样我？啊，我在这个定位的点的地方，我在现在这个定位的地方，对，我在这儿等你。也没数啊。哦，那好吧，那我这样吧，我不好意思，我取消，我重新打一辆，好不好？不好意思，很着急。好嘞，好，谢谢，再见。其实上午的时候就有注意到阿姨很感性，就当时也有点难过，就刚上来第一幕可能就是我们穿上那个衣服在那边，就真的有在阿姨眼里看到泪花。当时肯定想哭。哎呦，真的，阿姨来，给您一张纸。不要。是因为就是担心小精灵未来吗？还是说对？我还没70岁啊，关键妈妈。所以说了，你看到40岁你这样了，你到70岁了，我已经走了呀，对吧？主要是有种代入感，他就会觉得我可能在家里，万一在家里摔倒了怎么办，对吧？其实你独居还是有危险的，养老这个问题还是得做好规划的，还是得要的，因为到时候很多事情你想象不到的，对啊。对啊。啊，那个阿姨，我刚刚也总结了一下，就是你们最大的问题就是怕传不好，没有提前约定好怎么传、怎么管，这也是今天我们保单梳理的原因。不是要改变谁的想法，而是呢，就是把这些差异变成明确的规则，也是从根本上去解决这个传不好的问题。
那我就给阿姨跟小精灵就简单梳理一下。其实我们看到哈，爸爸这边他都已经配置的从这个险种方面蛮齐全的。目前我们注意到一个它可能存在的风险点，就是他的受益人方面很多都还是按照一个法定的这么一个继承，就等于说我没有约定说，万一未来发生这个赔付的话，那笔钱他可能不是指定说直接到小精灵。有的单子上没有注明的是吧？对，然后它会发生一个什么事情呢？就是他如果未来我们不做这个受益人指定的话，万一未来发生这个赔付的话，那他会按照法定这个继承顺序。我们法定的第一顺位的继承人其实有父母跟子女跟配偶，那这个时候呢，他会划分一些份额，所以现在回去就可以做掉的一个事情，就首先把这个受益人从法定改为指定，然后第二个建议你们去做的一个是把现在的一些保单去梳理一下，因为有挺多保单它有一个重合性，寿险偏多且杂。那未来即使触发了这个赔付的条件，其实你也要找到不同的这个保险公司，然后逐笔去找他们去对付，那其实这是一个挺麻烦的事情。所以后面其实可以拢一拢，然后去选一家你们觉得最好的，享有权益。是。阿姨，还有啊，就是那个关于叔叔的保单，我们会去给您们到时候做一个保单的梳理，然后让你们知道啊，这一个是什么用，啥时候可以用得到。啊，哪一个是这个？你下次理好了，就是叫他爸来那个。对，可以。应该他都经手过，都知道。可以让叔叔，因为会给你一个完整的信息，这样的话，叔叔会知道哦，我到底买了什么。因为有一些时候你们不知道自己买的东西，它到了哪些时间可以领多少钱。对。然后结构是严重的有一些失衡。小精灵是缺口，是完全没有重疾险跟医疗险的。重疾是很重要的，因为万一生病了、住院啦，都可以有补充。我建议啊，拨出20%去做一个重疾医疗的配置，拨出40%去做一个强制储蓄底层压舱石，还有40%你吃用开销玩啊、去投资啊都可以。但是你把这个资产配置去做好完善，那对于你来讲是最好的。可以。阿姨也提到过说，担心小精灵现阶段可能比较大手大脚一点，然后其实保险金信托它可以做到一个什么作用，就是它在中间多加一层，比如说可能我们这个未来这个保额是可以委托这个保险金信托按照梯度去给到它，起到一个防挥霍的作用。阿姨，保险金信托对于我们的几个点，我们都可以去解决。一个就是我们强制储蓄的这一个习惯。慢慢的存，当阿姨可能70多岁了，小精灵50多岁的时候，我们也会拥有我们很多的一些养老权益。对的，就因为包括说我们今天来到这里体验的，这是一种说我们叫康养社区。那其实像这边它的那个养老服务还提供另外一种叫这个适老化改造，就等于说它可以到你的家里面去把那些设施，像今天那样可能做一些比较方便老年人去活动的，像那个刚那个厕所的扶手啊，以及说床，这种都蛮好的，可以搞一下。妈可以试一下的。这个信托要真的我们要回家跟老爸商量的啊。信托它还有就实现很多说定制的服务，你可能说给小精灵设定某一个条件，比如说你可能期待他早日的结婚，或者说可能诞下下一代，就是其实他也可以说设置这样的一些条件。说万一未来结婚了，那可能有一个新房基金给到他，然后未来有过孩子出生，可以有一个教育基金给到他，这样。回去跟他爸商量了。是的，我觉得今天体验到的这种老年的感觉，我觉得很好。哎呀，这些设计真的让我感受到了未来的风险，财务上的建议让我更能防范于未然。适老化改造是一个很必要的东西，所以我以后可能会做一些这种对家里面改造一下，这样就是你家还是你的家，只是它变得更适合你而已。Hello， 心灵小姨，我们就不做过于复杂的一个提议。好，对，就是把我们刚刚很海量的信息做出一个很简易的总结。对，看得明白，然后看能不能可执行，这个很重要。可以。执行端交给 AK 了。好，
我们还是给你就是梳理一下你现在这个情况的话，我们会觉得有3个比较重要的事情是你需要在意的：创造、积累和防蒸发。创造就是你要赚更多的钱，积累是你要把自己的钱就是梳理好怎么花，防蒸发就是防骗。那这个3个部分呢，我们都有一些自己的这个简单的梳理。那这个创造的部分会觉得比较重要，这个板块还是艺人的这个工作、自媒体的这个工作以及瑜伽老师的这个工作。相对来说的话，艺人是一个你自己的热爱的东西，你也是会一直去做下去的，它可以冲刺一个收入的天花板。同时这个艺人的身份呢，也是你在这个市场上一个很大的辨识度。你活跃在这里是坚持这件事情呢，本身对你这个自媒体的人设是非常有帮助的。是挺串联的一件事情，瑜伽老师是一个非常好的变现手段，它会给你提供一些比较良好的客源以及这个背书。积累的话，跟你说一下我们大概的计划。首先是全面记账，这个东西你可以考虑要不要把细节都给你妈妈说，但是你自己知道这个细节，我觉得还挺重要的。所有的收入、每笔支出都要记账。我们所做的这个计划是余额导向的，你要知道最后你能存下来多少钱，那就是收入和支出都非常重要。固定存款，你把以前的一口气赚的钱全部给妈妈，变成一个，比如说我1个月给妈妈这个固定存款，然后我说这个是你帮我存起来的钱，然后告诉你我有这个储蓄的习惯有一个每个月一个固定钱是不会乱动的。我们的资产配置比例就是40%的这个定期存款，然后剩下60%的资金还是用来做这个灵活的流动。最后财富防蒸发，我觉得可能是妈妈会比较在乎一个东西。通过我们刚刚的这个财富积累这个阶段，已经把很多信息梳理得很清晰了。但是如果要防骗的话，我们刚刚想到一个，比如说银行不是可以申请动态密码吗？我们就是超过5万、超过10万以上的一笔支出，需要动态密码才能完成的话，可以把这个动态密码给到妈妈。这件事情本身我觉得是一个强心剂来的。我觉得这个方案非常的清晰，回去一定要去尝试一下。然后每个月去拉一个账单去复盘一下包括就是能攒下多少钱，我也给它记下来，就给自己合理的去分配一下。我觉得真的太重要了。把这个3环理论放在这里，也是因为我认为找到真正最好的那个中心点，我相信你的未来会越来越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Cindy专属方案就简单说完了。好，然后这里面只是因为这个节点我们先这么考量，因为我们还要先创造积累，我们才能做更多的理财的计划。就刚刚小玉也说想看你们呈现什么理财计划，我们是先思维再计划，先做第一步是可执行。我觉得可以，对，但是不知道到我妈那边是。因为我们还有一个想法，就有一些东西你不一定所有的行为要通过母亲的允许。下一笔钱拿到手里的时候就可以开始执行了。聚宝盆就是结果思维，你能积累多少的余额，就是给妈妈最好的一个成绩单，对吧？就要看得见的，不是说妈妈我能存钱，到最后就是妈妈我存下了多少，而不是我能存。刚刚他们推举我做你的顾问监察人，就是我可能会问询你月度的情况，本月余额有没有新增等等之类的，其实也是通过我们重复这样子的一个工作，作为一个他律的一个身份，但他又不是妈妈的身份，会更轻松一些。是的，很多时候我们需要被提醒做一些事情的，可能这样子更能拿到结果，然后给妈妈一个放心。我们接下来会陪伴你迈出第2步、第3步、第4步。好的，好的，我相信你们。好的，可以，我认为是可行的。回去后要按照这个方案认真的去执行，从一点一滴的这个小事做起，慢慢的去改变自己，通过自己的改变，从而来改变他的妈妈。其实今天和 Cindy 聊完之后呢，我最大的感受是，靠谱的金融从来都不是冷冰冰的数字，而是以人为本的服务。2026呢是中国平安的服务升级年，创新产品加服务模式，把传统的保险保障事后赔付升级到了全周期的陪伴，守护每个人心中的平安。那接下来我也让Cindy给我们填一个满意度调查表吧。
我们会捷足先登，先对接孙乐妍，他们路途过去来回就要1个多小时。快，我们稍微开快一点。我来看一下是不是最优线路，我看一眼。赢！我今天要赢啊！赢！醒过来，行！努力，加油！醒过来！我们去接下一位委托人吧。得赶紧过去了。深夜灯还亮，时间静默成江，迷雾里有导航，独行也不慌，让承诺凝成钢，给风险做减量，年轻的旅程通往从容的远方。清澈如灯，爱是归航，波浪夹放，安然向阳，规划为营照亮迷茫，青春作伴不负韶光，让未来见证这守护的力量。当变数轻轻扣撞，时光漫过手掌，一直温柔守望，换未来晴朗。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关注节目官微初入职场金融季，解锁更多独家互动和幕后花絮。上微博带话题出入职场金融季发博讨论，有机会获得节目嘉宾专属回应，独家中文百科合作平台。上百度搜索出入职场金融季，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